晚上8点，我刷到一条帖子，维修工人上门，女主人穿清凉睡衣开门，是暗示我吗？下面最高赞的评论是：大晚上穿成这样给陌生男人开门，要说没点别的想法，谁信？评论区更是议论纷纷。这睡衣领口开得这么低，裙摆又短，明显是故意引人遐想，难怪人会想歪了。兄弟，你这运气爆棚啊，可得抓住机会，说不定好事临门。我撇了撇嘴，心里直犯嘀咕，哪个女生这么倒霉，碰上这心思不正的维修工人？可下一秒我就笑不出来了。帖子里的照片，一个女人穿着睡衣站在门口，脸虽然被挡住，但那熟悉的大门，同款睡衣。这篇帖子的主人公竟然就是我，我心里咯噔一下，我没忍住，立刻在评论区为自己发声。可怼我的人直接盖了几层楼。哟，你不会就是那个穿睡衣开门的女主人吧？装什么清高，大家都是成年人了，那个开门的人心里想什么自己最清楚。我被气得差点哭了出来，实在看不下去，马上反手举报了这篇帖子。等待举报反馈的时间里，我越想越后悔，后悔晚上让人来维修，改白天来多好，至少不会这么狼狈。都怪门锁指纹识别突然坏了，我想着只是开个门，对方又是来干活的，毕竟只是在家里，就懒得再换条裤子。但没想到那维修工人竟然会在离开后把偷拍我的照片给发到网上，还配上那些文字。终于帖子被举报下架，我也算是给自己出口恶气。可很快贴主马上又新发了一条帖子，帖子被举报又怎样？今晚我还要去找这个女主人，兄弟们等着听我的好消息，看我怎么搞定她。1小时后，一阵急促的敲门声响起，把我吓了一跳。我想装作不在家，对敲门声置之不理，但敲门声越来越急，门外的人还大声喊着让我开门。看来他并不打算轻易离开。我打开手机，里面有几段男友之前特意录好的音频，希望这能吓跑他。谁啊？声音刚一响起，敲门声瞬间停了下来，门外的人语气也软了许多。不好意思，我是来检查线路的维修工人，刚才好像有点误会。不用了，快走，别烦我。我通过手机回应道。门外沉默了一会儿，又说道：我傍晚来修管您家的门锁，您还记得我吧？这次是来检查一下内部线路，确保没有安全隐患。您开一下门，我很快就检查完。我屏住呼吸，又播放了一段音频。别再敲了，我女朋友在睡觉。维修工人没有再说话，我趴在门上，听到走廊里的脚步声渐渐远去。我松了口气，心想他终于走了。原本平静的夜晚被这个维修工人搅得一团糟。我向男友抱怨了今晚的遭遇，男友回复我刚好加班结束，现在回家陪你。你回来的时候看看楼道里还有没有那个维修工人，真是气死我了。好，我努力平复心情，等待男友回来。可没过多久，我在看发帖人的主页时，他却在新帖评论里写道：他还和我玩呢，明明家里就没有男人，他露馅了。我刚才没敲门，却有个声音说让我别敲了。他既然想和我玩，那我也陪他玩玩。这家伙难道还没走？我再次靠近门，悄悄从猫眼往外看去，走廊里一片漆黑，什么也没有。但当我打开维修 APP 时，上面却显示维修工人还在附近，也就是说他还在门外，甚至可能就藏在门的侧面。我的神经瞬间紧绷起来，忍不住催促男友快点回来。就在这时，一阵奇怪的声音从电闸方向传来，紧接着整个房间一片漆黑，停电了。我意识到这可能是维修工人动了手脚，他可能在离开时故意切断了电源，想制造混乱。而门上的智能锁也开始闪烁红灯，提示我密码输入错误，请重新输入。我彻底慌了神，我赶紧给徐凯发消息：徐凯，你到哪儿了？那个人还没走，他把电闸关了，我好害怕，他还在门口按密码。徐凯很快回复我已经到楼下了，别怕，我马上过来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他。看到徐凯的回复，我稍微平静了一些。我在家里坐立不安，只盼着徐凯能快点回来。时间1分1秒的过去，终于我听到了那个熟悉又让我安心的声音。喂，你在干什么？我听见门外徐凯大声质问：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赶紧趴到猫眼前，想看看外面的情况。紧接着急促的脚步声响起，走廊里的灯闪了一下。站住，我今天不教训你，我就不是个男人。我看到徐凯追着那个黑影跑远了，我赶紧给徐凯发消息：徐凯，别追了，快回来吧，他走了就好，我也不想和这种人一般见识。但徐凯一直没有回复，屋里的灯还是黑的。我紧张地盯着门口，过了好一会儿，我确定那个维修工人已经离开，才深吸一口气，缓缓打开门。一阵冷风灌进屋里，我探头看去，走廊里已经空无一人。我小心翼翼地走到门外，拉下电闸，屋里的灯瞬间亮了起来。我飞快地跑回屋内，松了一口气。就在这时，徐凯的回复终于来了：麻花，别怕，
我已经把他赶走了，你放心，他不会再来了，我这就回来。看到徐凯的话，我心里的石头终于落了大半。紧张了这么久，我感到疲惫不堪，决定先吃点东西补充一下体力。就在这时，手机上收到一条陌生消息：美女你好，我是刚刚给你修门锁的维修工人，我离开的时候发现门锁有点问题，不过我已经帮你处理好了，不用担心。其实我就是开个小玩笑，没想到给你造成了这么大的困扰，真的很抱歉。对了，你家的门锁系统有点老旧，我帮你升级了一下，以后会更安全。我盯着这条消息，心里有些不安。他的话听起来像是在道歉，但总觉得背后藏着什么。算了，明天直接换掉整个门锁，这样就好了。时间又过去10几分钟，徐凯还是没有回来。我给他打电话，那边直接挂断。我心里涌起一阵疑惑。徐凯在消息框里回复我：麻花，我知道你今天没吃好，我这会在楼下给你买点吃的，我马上到。我给徐凯回了一个开心的表情包。可没过多久，门外就传来急促的敲门声。我对着门喊道：你敲门干什么？不是可以用钥匙开门吗？门外传来徐凯的声音：麻花，门锁好像被锁定了，钥匙也打不开。我这才想起，大门之前输错了太多次密码，导致门锁自动锁定了。不过还好，我可以从里面用备用钥匙打开门。徐凯又敲了敲门：怎么还不开门？饭要凉了。我下意识地把手放在门把手上，突然又问了一句：徐凯，你买的是什么呀？对方顿了一下，然后回答：我买的螺蛳粉。螺蛳粉？我瞬间感到脊背发凉，一股寒意涌上心头。不对劲，非常不对劲，我不爱吃螺蛳粉，徐凯是知道的。我立刻警觉起来，没有急着开门，又追问了一句：怎么想起来买螺蛳粉了？这么晚了，很多店都关门了。麻花，快开门吧，有点冷。就这么一句平淡无奇的话，却让我几乎崩溃。我瘫坐在地上，颤抖着手拨通了报警电话。门外的人很可能根本不是我的徐凯。我下意识地吞咽着口水，想拖延时间，等警察过来。麻花，怎么还不开门？螺蛳粉要凉了。这话让我突然一惊，会不会是徐凯被威胁了，才买了我最讨厌的东西，以此暗示他的处境？门外的声音确实是徐凯的声音，可我总觉得不对劲。我用一只眼睛凑近猫眼，想看看徐凯的情况，可从猫眼里看去，外面一片漆黑，什么也看不见。我努力让自己冷静下来，问道：徐凯，你人呢？我看不见你，怎么给你开门？可能是猫眼坏了。麻花，我就在门外，你该不会以为我是坏人吧？你真是想多了，坏人已经走了，再不开门，我真的就要生气了。徐凯说他生气了，语气里带着一丝怒意，可我总觉得这声音不对劲，说话的语气很刻意，像是被训练出来的。我又问他，我们在一起的日子是什么时候？门外的人彻底发怒了。麻花，我真的很累了。我的心扑通扑通跳得飞快，这种违和的语气，发怒时感觉不像真人，更像是被复制出来的语音。我捂住耳朵，无论门外的人怎么说，怎么发怒，怎么用力敲门，我都假装听不到。我已经确定了，门外的不是徐凯。我突然想起维修工人之前在帖子上发的话，他既然想和我玩，那我也陪他玩玩。我瞬间冒出一身冷汗，看来他真的不是说说而已。我整个人都软了，双腿发抖，几乎站不稳。谁能想到，只是晚上叫了个维修工人，居然会惹出这么多麻烦。现在我连徐凯是死是活都不知道。门外的人还在折腾，从敲门变成了砸门，声音越来越响。我躲在屋里，只能在心里默默祈祷警察能快点到来。就在我快撑不下去的时候，邻居突然给我发来消息：你们到底在干什么呢？大晚上的，还让不让人睡觉了？这栋楼住户不多，我们这一层也只有我们和邻居一家。我只能硬着头皮向邻居道歉，真的不好意思，我们家出了点状况，已经报警了，很快就能解决。他听了我的解释后，不耐烦地追问：这么晚能出什么事？难不成还能死人了不成？你赶紧让你家门口的声音消失，不然我等会儿就过去找你。我捂着头，感觉头都要炸开了，但我知道现在不能慌。我咬着牙解释道：别冲动，警察马上到了，门外有个维修工人一直躲在我家门口不肯走，徐凯去和他理论，到现在都没回来，我也不敢出去。大哥，你千万别冲动。我刚发完信息，就听到隔壁传来砰的一声开门声，接着邻居的声音传来：不就是一个维修工人吗？这么婆婆妈妈的，还惊动警察？我皱着眉，心里满是惊恐，生怕邻居也会像徐凯一样出事。但没过多久，外面突然安静了下来，紧接着邻居给我发来消息：妹子别怕，这家伙细胳膊细腿的，我直接把他带到警局去了。我松了一口气，但又有些无奈。这大哥虽然是好心帮忙，但我已经报警了，估计等警察来了，我们还得一起去警局解释清楚。我蹲在地上，今晚发生的一切让我心力交瘁，我只能安慰自己，只要警察来了，一定能还我一个公道。大约过了5分钟，我终于听到了让我安心的声音：马女士，
刚才是您报的警吗？麻烦开下门。虽然疲惫不堪，但我还是下意识地凑近猫眼，确认门外的情况。透过猫眼，我看到2个男人穿着警服站在门外，神情严肃。我小心翼翼地问道：“能让我看看你们的警号吗？”门外的人对视一眼，然后往后退了几步，胸口上的警号数字清晰地映入我的眼帘。太好了，我心想，我得赶快和他们去找徐凯。马女士，你还在吗？请相信我们，我们是接到你的报警才赶来的，还有很多细节需要向你了解。门外传来警察的声音。然而就在这时，我的脑海中突然响起一个声音：“别开门，麻花！”我愣住了，下意识地环顾四周，确认自己是独自一人。你是谁？我小声问道。我是你。那个声音再次响起，仿佛是从我的内心深处传来。别开门，他们不是真的警察。我的心猛地一沉，瞬间警觉起来。这个声音，这个语气，仿佛是我自己在说话。我努力让自己冷静下来，试图理解这一切。你怎么知道？我低声问道。因为我一直在你心里，麻花，在你最需要的时候，我会出现，帮你做出正确的选择。那个声音继续说道。别开门，徐凯可能出事了，而外面的人可能和那个维修工是一伙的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努力让自己相信这个声音。虽然听起来不可思议，但在这种生死攸关的时刻，我宁愿相信这是我的另一个我在帮助我。好吧，我不会开门。我低声回答。我靠在门上，心跳逐渐平缓下来。我知道另一个我不会让我失望。我患有解离性身份障碍，这是一种心理疾病，让我在高压情况下会分裂出不同的人格来应对危机。我重新回到门口，透过猫眼仔细观察外面的情况。那2个所谓的警察还在门口等待着，但我已经不再信任他们。马女士，麻烦你配合我们办案。警察的催促声将我拉回现实。我看到门外的警察似乎等得有些不耐烦了。你该不会是报假警吧？报假警也是要追究责任的，赶快开门。而且你不是说徐凯可能遇害了，你就不担心吗？他们试图用话语逼迫我开门，我隔着门回应道：“外面有点黑，我今晚实在太害怕了，必须得小心才行。麻烦2位警官，你们跺一下脚，让走廊灯亮一下。”外面的人不屑地用力跺了几下脚，走廊灯瞬间亮了起来。我迅速凑近猫眼，仔细观察。灯光亮起的瞬间，我发现了不对劲的地方。为什么警员的衣服上有血迹？而且一直不说话的那个警员，他的警服里面似乎还露出了维修工灰色的衣领。我的心猛地一沉，一股寒意从脊背升起。他们不是真的警察。另一个我在心里冷冷地说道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努力让自己保持镇定，隔着门问道：“你们到底是谁？”外面的人沉默了一会儿，随后传来一阵阴森的笑声。外面的人是维修工的同伙。我这才反应过来，徐凯和邻居大哥之所以会着了他们的道，恐怕是因为他们以为对方只有一个人。现在我明白，我只能等真正的警方再次到达这里，但门外的坏人显然不会陪着我的。我听见了撬锁的声音，紧接着手机屏幕上弹出几条短信。哎呀，你是不是已经发现我了？真是的，说好的玩玩，你不出来，我们还怎么玩？别担心，我们很快进去找你，到时候继续玩也不迟。我忍不住回复了一句：“神经病！”你怎么知道我有病？是不是暗恋我？你果然早就对我有意思了。别急，我马上来陪你。我赶紧屏蔽了短信，在屏蔽之前，他又发来一句：“我和我朋友确实都有病，但我朋友技术好，他会撬锁。嘿嘿。”一股不祥的预感涌上心头。怎么办？要是对方真的闯进家里，那我不就完了？我焦急万分，搬来柜子顶住门。但就算现在用东西挡住门，也只是一时之计。嗡嗡，这是什么声音？怎么那么像电锯的声音？砰的一声，一个电锯头穿过门，出现在我面前。这就是所谓的撬锁吗？用电锯！我惊恐地大喊起来。啊！突如其来的巨大声响让我再次崩溃。我不解地问道：“为什么要找上我？”电锯还在继续运作，我满脑子都是完了。麻花，干什么呢？快想办法！这是一个声音在我耳边响起，仿佛在唤醒我内心的勇气。对，我到底在干什么？我不能就这么窝囊的等死啊！我赶紧跑回卧室，锁上门。电锯的声音戛然而止，我瞬间紧张到了极点，心跳如擂鼓般在耳边咚咚作响。这是客厅里传来那2个家伙的声音。嘿嘿，屋里一股香味，真好闻呐。是啊，好兄弟，你带我到这儿真是够意思。那是兄弟有好事，自然不会忘了你。他们的声音里透着令人作呕的兴奋，仿佛我已经成了他们的猎物。2道脚步声又慢慢靠近卧室，越来越近。我再次拿起手机报警，颤抖着询问警察什么时候能来。嗡嗡嗡嗡，电锯又开始锯卧室的门。我躲在角落里，看着电锯一点一点锯开木门。终于，门被锯开了一道口子，一张丑陋的脸从外面探了进来。小美女真调皮，你自己下单陪我玩，我不完成怎么行？嘿嘿，我来了。我全身都在发抖，牙齿忍不住打颤。
救命！谁来救救我？徐凯，你到底在哪里？卧室的门很快就被打开了，我用尽全身力气让他们滚开，但那人毫不理会，一步步逼近。就在我的希望即将破灭时，外面突然传来一声大喝：站住，不许动！是警察，是警方的支援到了！救我！我带着哭腔喊道。这个声音让我瞬间感到一种从未有过的安心，紧绷的神经在瞬间放松。紧接着，眼前一片黑暗，意识渐渐模糊。我再次醒来，发现我在医院病床上，徐凯浑身是伤地坐在床边。看到我醒来，他疲惫的脸上露出一丝宽慰的笑容。我激动地说道：徐凯，太好了，你没死，你还活着就好。邻居大哥呢？他怎么样？徐凯平静地说道：他没事，只是被打晕了。那2个家伙脑子不正常，说没控制住力气，所以邻居还没醒过来。这时一个警察推开门走了进来，看到我醒来，他立刻上前：马女士，麻烦你跟我走一趟。我下意识地看向徐凯，他点了点头，示意我配合。在警察局里，警官听完我们的陈述后，严肃地说：2名维修工的行为已经构成犯罪，他们将被依法处理，面临法律的严惩。你们也要记住，别轻易给陌生人开门。家里可以装个好点的智能门锁，或者在门口装个监控。我认真回应：知道了，谢谢警官，这次真是长教训了。回到家，我站在窗前，窗外阳光洒进来，房间里一片温暖。这次风波让我明白，安全无小事，珍惜眼前人，生活才能更安心。